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 AI 不只是能画出一些很漂亮的图，它还能用图像来教我们什么叫同理心？今天我们就要来聊一个正在悄悄改变教育现场的 AI 工具，它有个超可爱的名字，叫做奈米香蕉 Pro， 而且它很可能正在为老师和学生带来一场你我想象不到的创意革命。好，但在我们深入聊这个新工具之前，我们得先回头看看，为什么过去很多老师都觉得想把 AI 图像工具用在课堂上，真的是很头痛啊！因为旧的工具常常会带来一些让人哭笑不得的问题。你看，过去的 AI 图像工具有3大痛点，真的会让人抓狂。第一，叫他写中文，出来的根本是外星文，完全是乱码。第二，你叫他画同一个角色，结果第一张跟第二张图，长得完全不一样，好像是双胞胎，但又不是。再来，最常见的就是图像本身没什么逻辑，什么多一根手指啦，手从奇怪的地方长出来啦，都有。但是现在这个被大家叫做奈米香蕉 Pro 的新一代 AI， 就像我们在右边看到的，它就是来精准解决这些问题的。所以啦，这个让老师们这么兴奋的工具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它其实是 Google Gemini 3 Pro 图像模型的一个昵称啦。那它到底厉害在哪？就是刚刚讲的那3点，它几乎都克服了。它可以生成非常正确的繁体中文，可以确保你画的角色在好几张图里都长得一模一样，而且它画出来的图是有逻辑的，这点真的很重要。好，所以我们知道它技术上很厉害了，但这对教学来说到底代表什么？我们就来看看它怎么在各个学科里面大展身手。我们先来看看国文跟历史课。哇，这个应用真的太酷了！学生不再只是读课文了，你可以想象让李白站在台北101上面举头望明月，去感受一下古今的月亮有什么不一样，或者让学生扮演一个穿越时空的记者，直接生成一张1920年代台北大稻埕的街景。你看，连招牌上的字都是对的，这根本就是把历史变活了嘛！不止文科哦，设计跟自然科学课也整个被翻转了。AI 就像是学生的神笔马良，你脑中有个点子，比方说一个会自己洗干净的便当盒，咻一下 AI 就能帮你画出好几款设计图。那在自然科上，像水循环这种比较复杂的概念，学生就可以自己动手，把它设计成一张超清楚的资讯图表，学习效果当然更好。好，刚刚讲的这些应用，是不是已经觉得很厉害了？但说真的，那都还只是开胃菜。这项技术真正厉害，真正让人觉得是 game changer 的地方，是它竟然可以帮我们教一些，更抽象、更内心的东西。所以这就带出了我们今天最核心的问题了，一个听起来有点不可思议的问题：AI 人工智慧真的有可能教会我们同理心跟情绪管理吗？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可以透过一个叫做社会情绪学习，也就是 SEL 的框架来看。它有5个核心能力，我们一个一个来看，分别是自我觉察、自我管理、社会觉察、人际技巧，还有负责任的决策。好，第一个，自我觉察，这听起来很玄，对不对？其实说穿了，就是帮助学生看清楚自己心里到底在想什么，感觉到什么。那 AI 可以怎么帮忙？很简单，它能把你心里那种说不出来的感觉，变成一只你看得到的情绪怪兽。你看这个例子超有趣的，比方说一个学生觉得，今天好没动力哟，大概是4分的没动力，那么我们就把它比喻成，一颗泄了气的球，然后你看 AI 画出来的一只懒洋洋的法斗，就这样摊在一颗扁掉的球上，哇！那个没动力的感觉是不是瞬间就变得超具体？它不再只是心里一种模糊的感觉，而是一个可以被拿出来讨论的东西。
OK，当我们能看见自己的情绪之后，下一步呢，就是学着管理它，并且朝着目标前进。这就是我们的第二个能力——自我管理。AI 不只可以画出你想要的成功画面，你看左边这只成功减重2公斤、超得意的法斗，更酷的是，它还可以把你可能会遇到的借口跟障碍也画出来。你看右边这只法斗被天气不好、我好累这些念头给团团围住，动弹不得，是不是很生动？这能帮助学生预先看到挑战，然后想想要怎么克服它们。好，接下来这个我觉得是真正的重头戏了。第三个能力，社会觉察，用白话文来讲就是同理心。AI 在这里可以做一件超强的事，它能让你亲眼看见别人的视角。你看左边，从法斗的角度看，他只是上课讲话被骂，超委屈的。但是我们把视角切换到右边的松鼠，才发现，原来他是铅笔断了，急到不行才会去求救。当你同时看到这两个画面，是不是马上就懂了？冲突背后的原因一下子就清楚了。这就是同理心的练习啊。再来是人际技巧，我们都知道沟通很重要，但这真的很难教，对吧？AI 可以把不同沟通方式会带来的不同结果直接画给你看。你看左边是老方法，因为手机问题跟妈妈吵起来，气氛僵到不行。右边呢，换个方式，端杯热可可，好好的问，我们可以一起谈谈吗？你看那个氛围完全不一样了。图像让学生看见一个小小的改变，就能创造出完全不同的结果。最后一个，负责任的决策。人生就是不断的选择嘛。AI 可以把不同选择会通往的未来画出来。你看，选择 A 是辛苦的努力山路，爬起来很累，但终点有高分宝箱在等你。选择 B 呢，是看起来很轻松的诱惑隧道，熬夜看游戏直播，但走进去，最后只会得到疲惫。把抽象的后果变得这么具体，选择就变得更清楚了。好，听起来这么神，那老师们到底要怎么用啊？我们来看看实际操作的部分。其实啊，要跟 AI 好好沟通是有诀窍的，重点就是教学生用一个很清楚的架构去下指令，基本上就是4个东西。第一，你要画的主体或隐喻是什么？比方说用狮子代表勇气。第二，它在什么样的环境背景，像是站在悬崖上。第三，你想要什么艺术风格、水彩风之类的。最后，整个画面的氛围色调是什么？比如说是明亮的橘金色，这样 AI 才能画出你心里想的画面。但是，请大家务必记住这一点，这非常非常重要。画出这张图绝对不是学习的终点，事实上，它才只是个开始。真正的魔法是发生在画完图之后的对话。老师可以接着用一些引导性的问题，带着学生去反思，像是看到这张图，你有什么感觉？你觉得这张图想告诉你什么？好，那看完之后，你觉得接下来你可以采取什么样的一小步？你看，就这样，图像、学生的内心还有现实生活就全部连接起来了。所以说，到底这一切最重要的核心观念就是这句话：AI 是一个用来开启对话的工具，而不是终结对话的答案。它的价值不在于给出一个完美的图像，而在于它把我们内心那些看不见、摸不着的世界，变成一个可以被看见、可以被讨论，甚至可以被改变的起点。这或许才是科技为教育带来最深刻也最温暖的礼物。